到了现在啊，在中国的一些台商，他们面临到的状况。但是呢，你没有过去不知道，因为现在我们看到福建不断端出所谓的惠台政策。如果你在台湾，可能你的工作也没那么顺利的话，会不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好康，就心动呢？所以呢，可能还是要停看听了。不过我们看到很多的台商在那里就如同刚志胜哥讲的，已经在那里已经扎根了，你要把它完全连根拔起回来，没有那么样的简单。继续我们带您看鸿海鸿海这回应该被吓到了，我不知道鸿海自己刘扬伟董事长有没有吓到，但是呢，投资人吓到了。好，我们看郭董要参选这件事情啊，让富士康在中国马上面临到查税、查你土地使用、查你各种。那当然后来他就退选了嘛，退选大家觉得没事了没事了，但是问题后遗症才大了。你被这样查一次，你怕不怕？就问你怕不怕？好，我们来看到要退选了，鸿海的股价当然回到了他被查水表之前的一个价位，但是工业富联的股价完全没有回稳的迹象，还在持续往下跌，市值还跌破了3000亿人民币呢。然后我们来看副作用在哪里。本来鸿海就已经一脚要马上往外走了，中国+1嘛，往外加去了现在呢，是不是要跑得更快？以前慢慢走，现在要跑起来。我们来看刘扬伟董事长，他讲未来鸿海的3大产业是什么？电动车、数位健康、机器人。然后呢，这些发展似乎都不在中国了。所以呢，这一次这个郭董事件是不是让鸿海未来往中国以外去发展的一个脚步要加快呢？来问问有明哥，你看法？一定的，因为我觉得以前就是已经在做，但是现在的一个速度感觉起来的话，这个火已经烧到屁股上。因为各位会不会觉得很奇怪？现在鸿海的一个股价，说实在的是回到这个查水表之前，但是没有回到这个大股东郭台铭先生这个要宣布参选的时候，那时候的股价，那时候的股价是110是。所以你说这次事情的话，造成它股价的超跌，跌到了94，但是回来老实讲都还没有完全的收复失土，所以也说市场上对这个事情其实是有疑虑的所以有明哥那叫做后北玩转吗？对啊，因为就等于说大家认清了一件事情，就是说你现在这次事情的话，搞不好也不是第一次，当然也不会是最后一次。所以接下来的话就是看你公司的成长。但富联，我觉得工业富联的一个股价这样跌，因为你毕竟是本土的，是在这个中国这边的一个这个 KY 的一个挂牌，所以大家会稍微比较担心一点。那我觉得现在的鸿海的整个他宣布了明年的计划大概是6兆的营收。那6兆的营收，它基本上是分3大块。第一块的话就是电动车，我们都知道。那电动车布局的一个方向，一来有美国，二来有泰国。好，那再来看一下就是它的机器人。他说机器人，我可能这个人很可能会速度很快。就比大家想象中的快，因为有 AIGC 的一个形成，就是生成式 AI 的关系，所以机器人的一个进度会变快。那健康生活、健康这个管理这一块的话，未来会慢慢的进行。那这些东西其实老实讲，都跟中国有一点关系，但是更大的一个关系是跟印度。也就是说，它未来会把整个生产的一个重心就是加快速度的往印度走。我们要知道，它之前就在印度已经布局了大概111亿的美金。对，这个卡纳塔卡省。在这个地方大概提供了差不多12000个就业机会，但是现在它开始要加码，加买500亿美金。那500亿美金这个加下去的时候，主要就是生产这个 iPhone 的一个基地。所以它是第一个去导入所谓的 NPL， 就是我们所谓的新产品导入。那这个500亿投下去的时候，是为了后年2025年 iPhone 17。这个地方的生产线，就等于说是所有 iPhone 17的标准化，基本上都要在印度来做，所以这件事情是很大条的事。我们来看一下印度整个在做 iPhone 的一个历史。iPhone 13那个时候，印度就已经有在生产。那 iPhone 13呢，跟全中国或者是全其他的一个地方，大概的进度落后了4个月。就是别的地方已经开始生产的时候，大概4个月之后，印度来做。那印度做的 iPhone 13还不是完全的标准化的 iPhone 13，还是比较小型的。但是 iPhone 14就只差到1个月。iPhone 15今年度的时候是同步。那同步的时候，它基本上是在泰米尔纳德省。这个地方来去做。那这个地方现在目前 iPhone 的产值已经来到了1兆卢比，大概台币差不多3770亿。那这个地方做下来的时候，现在变成是说 iPhone 整个在印度这边的一个生产比重大概是12到14%。好，那你这500亿投进去了之后，到明年度很可能
就要把它的比重提高到20%到25%。哇！也就是说，全世界大概1/5到1/4的 iPhone 是要在印度做，而且是标准型的。那一定就是库克也被这次富士康被查吓到了。对，我觉得第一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你摆明的你留在中国哦，你就算不管你怎么样去讨好你的上层，其实这种事情都不会被解决。所以这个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纷扰。所以，与其那个时候，还不如早点做止损。所以他就多一些的份额，赶快往外面。对，当然我一脚已经跨过去了之后的话，反正我现在也被查嘛，短时间之内我的税务也很干净啊，你该看我的家底也都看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是一个空窗期，我就赶快移过去。对，然后等到下一次你要找我麻烦的时候，我可能印度的产能我就已经有办法衔接了，已经越来越多了，我就不会像这一次的一个冲击这么大。哈，那当然我们常在讲啊，去印度哈才知道身体不好，大家不要想歪了。是因为去的那个地方，你如果肠胃不好，你真的待不下去。就是说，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去印度啊。你像中国跟印度的关系很差，对中印的边界的这个问题很大，所以你说去印度的话，你红海可以去，立讯就去不了啊。2019年的时候，他就已经批了说，我75亿的这个卢比，我就是要过去。可是你看那个核准函，一直到现在都还没有下来。所以这一次的时候，他就说他3.3亿的一个美金，我看应该也是石沉大海。这个不是说钱不见了，而是说这个公文已经不知道被吞到哪里去，所以就是去不了啊。不仅他去不了，比亚迪也去不了。比亚迪不是做车子的那一块哦，是在做 iPad 产线的那一块。是，所以等于说你今天2个跟苹果相关的到印度都做不下去，所以等于是你就强迫这些中国的厂必须要留在中国，再不然你就要去越南。所以你就是说怎样瘦了印度，但是肥了越南。好，那去了越南，当然基本上就会比较好一点，对不对？越南毕竟也是共产国家嘛，所以跟中国还有一点点关系。好，那我们刚才也提到一个重点，我说有人水土不服，鸿海就 OK 啊，鸿海这个去到哪里都活得很好，对不对？鸿海很神奇，因为其实很多大厂到了这个印度去都是铩羽而归。伟创啊，我们之前不是有介绍过伟创吗？伟创最后的话几乎是夹着不要这样讲，就是断手断脚的这样出去了，对不对？就是认赔啊，对，认赔掉了，对。但是你看他那个就被塔塔集团给接走，那塔塔集团接走了之后，也是来做 iPhone 的一个生产线，对。所以他们就在讲啊，就是说未来苹果的10年，中国这一块你也不用想太多，反正我就扶植了一个立讯，但是呢，在印度这一块的话，就有鸿海，就有塔塔集团来帮助我整个产业，帮我整个企业的一个帝国，再找到一个更廉价的生产的一个区块。有明哥，我最后问一个问题哦，我们看到这个鸿海的布局，看到这个刘扬伟董事长嘛，如果接下来要这个快速的赶快在另外的其他的国家再找一个生产基地，然后可以淡化掉它在中国一些政治的一些隐忧的话，对鸿海的股价来讲是加分吗？没有加分，也没有加分，完全没有加分，因为鸿海现在是一个控股公司，等于是他把他最赚钱的一个部门就全部分割，然后开始挂牌。所以未来你如果要鸿海好，不是因为说你去哪里生产，因为你要看你的子公司好不好。比如说它很大的一块比重是认列富士康，那接下来是鸿华科技嘛，对，鸿华先进。所以你鸿华先进的运营模式的那个汽车 model 要先造出来。如果你真的能够接到单，而且你能够变成说汽车业的 iPhone，就是等于是我之前在帮手机组装 iPhone， 我现在是帮汽车来组装。那如果这一块模式能做起来的话，鸿海的股价才会起来。所以还要看接下来的发展，不然的话，这个广大的鸿海的股民们啊，这个要落下伤心泪。他希望刘扬伟董事长赶快把你其他的这个产业好好发展。